他兼着割草、洗公司工作，就算被人嘲笑，创业的意志还是很坚定。真的。结束了5年的生意，不愿退缩，分别到台北知名的商品店，还有到加拿大当学徒，磨练自己的手那不行不行，这球干，爸爸好高兴，看是比较爱哭，吞下去了没？好，再一口啊，再一口，哎，再一口，好不好？还没有吞下去啊。那。来自越南的太太把拿手的打抛猪肉加进新料理，店里热卖的口味。吞下去了，好，吃一口好不好？再一口好不好？有没有吞下去呢？哪一个？这个啊，小汽车吗？丢掉。小汽车，咻，好，再吃一口，好，吃一口，好不好？哇，来，再吃一口。丢掉。好，这边，然后吃一口，来吃一口再给。好像还在嚼，是不是？不要了，不要了。吃一口。吃一口。你吃一口，不然爸爸要没收了。要没收哦。来，我们待会加油哦！我们去布布去抢。